林观红，何本红一只苗，北行红星，此乃杀头大罪，身为一国之君，竟然作奸之命，北行观红，自欺欺人，真是愚蠢。这只船是你要夺一个船吗？船修路，你无路可退，就亲像多家的人无命可走。多家之首，今天最好机点。七星，今日一见将军，家属宽道，金龙子龙高升，披剑为四关之阵。混乱征求，一棍红，一棍子。你将为王位之争，红悠悠，红中。红悠悠对决扩空中，天游就尽怀里，同样是天赋异禀，不想过海高峰贵傲，小红心百亿一点有余。林是真正王者，哼！流浪的艺人，心究竟不是天生的皇子，明明昏我，却败意用意，你进攻，人是无法将我替代，抽起一部分，撇开温温。你始终是我，莫水，这两字在你我之间是禁忌。这人算什么？杜刚修楚华勇以外感情关系，竟姓兄弟。你母亲太我是亲子，可惜因动在我的地位之前，我便将因一一迁都，也包括你。你心胸的彼得真高尚，真恐惧，高尚恐惧，那是什么物件？你自己去体会。第娘，不见，剑一拨，你将马上出兵，是不是你所爱的结果？我也不要让你死，你也要对我死，我要你亲口对我死，你必须承认，承认我这是真正王者。你后悔你为了地位的一切，所以咯，就无后悔之理。我的性命你浪费在后悔，我的脚步要不断地向前行。我后悔，便是对不起牺牲的人。官府高俗又恐惧的王者。我在
帝国，等你。性命太脆弱，江湖风雨太无情，飘飘一生，只如惊鸿一瞬，一如忽然因为风草，春风上胸，不太下用心目。污浊的河水渐渐吞没年轻冲劲的勇昂，渐渐吞没伊最后一丝感情用地，回首不留恋，脚下踏出的是一条鲜血的修罗道，地红道。立即搜寻四季线上。